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台湾俗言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言是：好产地不如好子弟。古早农业时代，做事人较济，产地是一个伙仔食穿的根本。有好的产地来耕作，厝内生活就较好过，阁会当知音子孙，互子孙通好过日。毋过好产地嘛，着爱有才情的人，才有法度经营。若无才调，阁较好的产地嘛会拍远，也是变袂去。无采祖公留落来的好产地，若子孙要食毋讨趁，准公留一座金山互伊嘛无较绝。即句俗言嘛有提醒人爱好好啊教育子孙，所摆才会讲好产地不如好子弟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